51年开播到现在，已经有26个年头了，当场构成一部中国电视史。打开中国电视史，中国电视拓荒时期，音效店。以前的电视节目跟现在电视节目都是一样的，都需要特殊音效。但是以前的电视因为科学配音的设备比较少，而且很多都是现场播出，不能事后配音，所以很多都必须现场配音。各位现在所看到的就是一个现场配音员，他的外号叫260，因为他比250还250。现在他把他现场配音的东西已经准备好。各位现在所看到的这出戏是当年非常有名的谍战片，剧中有一个非常能够扣住观众心弦的人物，就是这位胳膊上能够跑马的左寡妇，相信各位观众不陌生。当然演寡妇的是一定要穿一件黑绸布的衣服，但是寡妇演多了，穿蓝色的也就无所谓了。而且演左寡妇，在她的襟上最好有一条红丝巾才俏丽，头上要戴上一朵小红花，那就更美了。演左寡妇的有一个基本动作，那就是双手要叉腰，胸部要挺出，两脚要分开40到50公分的距离。如果说再多加10公分的距离，画得太大的话，那就很难看了。您看，请收回去，谢谢。最重要的，左寡妇配的枪一定要有个红穗子，如果没有，那就不是厉害的寡妇了。话说到这里，正当左寡妇和老九正在商议一件大事的时候，这个时候门口出现2个人，虽然没有门口，但是还是要做戏，那就是一脚把门踹开。这时候现场音效注意了，现场音效马上配踹门的声音，踹。哦，这时候就假装踹门进来了。当然音效有时候因为做太用力会受伤的。戏路继续发展，这时候4个人一言不合，左寡妇跟老九还有大头和王二麻子干起来了。这时候配上音效枪声，那时候枪声只要用木板配就可以了，实在配得太厉害，木板被打断了。木板被打断了，那怎么办呢？没有关系，我们还有准备别的东西，那就是我们小时候所玩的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纸炮弹。这时候赶快准备好，就是纸炮弹有一个问题，就必须一枪一枪的发。左寡妇这时候看到王二麻子，然后左寡妇跳起来给王二麻子一枪，配好，哎呀，配得好，一枪一个子弹，配得非常好。这时候王二麻子跳起来给左寡妇一枪，哎呀，配得好，配得真准，配得好。这时候左寡妇火了，那时候开枪必须要有动作，左寡妇一个转身开枪了，哎呀，配得好，啊，这个时候配太好了。这时候王二麻子的枪被打掉了，左寡妇慢慢逼近，慢慢逼近。剧情发展到最高潮，左寡妇要一枪打死王二麻子。这时候左寡妇开口说话了，左寡妇说：“王二麻子，你今天死定了。”这时候音效赶快配上去。哎呀，没想到这时候音效发生问题，配不响了。左寡妇心知肚明，知道如何继续把戏演下去，所以再开一枪。左寡妇说：“王二麻子，你今天死定了。”配音效快！哎呀，糟糕！这时候突然发生问题，敲不响了。这时候慌了，左寡妇这时候火了，眼睛看着音效，说：“你怎么搞的？”给个眼神。可是左寡妇非常清楚，心知肚明，知道如何改戏，因为现场必须马上播出。左寡妇说：“赶快改戏！”心里知道了，说出了一句话：“王二麻子，今天在你进门之前，我已经给你吃过毒药，你忘了吗？”哎呀，这个改得好啊！王二麻子心知肚明，打蛇随棍上，当场跟着戏路走，也改戏了。我忘记了。好狠啊！好啊，这戏路发展得好啊！这时候，左寡妇把枪拿起，做戏的结局，哈哈一笑，把枪插入襟里。啊！没想到这时候音效做出来了，左寡妇一枪好像打到自己的肚子。左寡妇心知肚明，如何改戏呢？请看他非常灵机一动，讲了一句话，但是心中暗恨，瞪着音效说了一句话，说：“我今天的现在去看枪伤去了。”这个戏也就只好这样子发展结束了。这就是以前的现场配音效的情况。中国电视史，现在的音效可是进步太多。